啊，完了，我听到很大的雨声，我得回去了。需要有人留守，那就是我了。你要下来体验啊，留守。要体验，要体验。好，走。哇，怎么是这个？不然我们跟着这个灯走。小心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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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心！还有！啊，在这儿！谁他妈带着喷射背包啊？看你他妈地雷阵！那先放那边了，不管了。你不要埋在路上啦，靠背地雷哦！如果我回来被你踢到的话，我一定找你算账，去台北找你算账。哎呦，矿最烂的组合，我看不到。我也看不到。啊，龟！哇，局外人！行，观音，局外人，龟不见了。然后再坐一趟上去陪他。有领导。对了。这球的话没办法捡很多东西啊。哪有球？没有了。他妈的有球！有球！这是妈逼的球！哎，我找到了！哎，胡桃钳，完了，我们完了。没有人要武器了。我找到矿洞嘞。在上面。来，我找到矿洞。看到人！我在六！大脸老大快跑！还有小黑！有小黑！很近了。这应该是。谁在我面前被毙了？都来了吗？发电！一人拿一个球。他妈的，小啊！好荒谬！好了，王红树想他不导电嘛？走，对，还好他不导电。我要上船！这真的没办法，全员死亡。你们应该没有捡别的东西吧？你的球都会导电，那球会导电，球不会导电啊？那我就看张姐这样，到阴间了，人民吧，人民。 Let's go。这边，哎，有那个哎，有彩蛋哎，彩蛋。应该往这边吧？找不到那个呢。我不知道在哪里。我们到底要去哪里？哎，有那个有面具，你没有踩着吗？没有带东西啊！看东西。死路！救我！死路死路！快跑！快来！我带！干！我活下来了！下面的没了。他是会打电梯上来啊？试试看。电梯下去了，哎！会吗？等一下哦。哦，真的上来了！快跑！妈的，怎么又有？备战！可是有面具。找到光跟观音三个人走一起。等一下，可以定他吗？
错人啊，白痴！我被死掉了。为什么你跑出去了？快走，谁传一个？他把面具穿回去了。快点按那个投票！投票怎么投啊？右键。面具怎么完了！好强啊！那个好强！又是一个谁？哦，还有什么烂货，没有用。妈的，我想说好，我看到先传，回来手他妈伸直了。我看他看我，他追我扁他，干嘛啊？